样，时间分秒飞逝都被我遗忘。羊，羊了个羊，控制不住重新挑战的欲望。羊，它的模样，太值得看着你能拿它怎样。心情在反复无常，那还是一如既往，说不清道不明，这算不算美好的时光。第一关就像是爱情在画的大饼，第二关就让我掉进爱情的陷阱，暂时陷入无法脱离，只有你会让我目不转睛。第一次感觉自我神经，我总是会心存侥幸，四四方方忘了有我有那个样，谁不把是想达到的目的，多少人与我心灵感应，多少